咳嗽的时候，什么可以吃，什么又不能吃？其实这个问题重点还是要厘清咳嗽本身的原因，也就是找出病因。其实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然防御反应，常见的原因包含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气喘、胃食道逆流，甚至是肺部肿瘤等原因。如果咳嗽久咳不愈的话，除了要配合医师做更进一步检查与治疗，饮食也可以做调整，不过并不需要做过度的限制，以免影响营养摄取与饮食均衡。那在门诊的时候，很多病友会问，咳嗽的时候是不是不能吃冰的？那其实啊，如果咳嗽是因为感冒或喉咙发炎，冰的食物确实可能会刺激喉咙，让症状加重。吃冰的东西可能会诱发咳嗽或气喘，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一样的。重点还是要找出咳嗽真正的原因，才能做正确的饮食调整。绝大部分的病人胸部 X 光片并没有多大的异常，经过医师的一些理学检查，还有初步的一些问诊，通常会被诊断为鼻涕倒流与胃食道逆流。那当然，我们给予抗组织胺的药物跟一些胃酸抑制的药物之外，我们也会卫教病人必须同时调整他的饮食习惯。在感冒咳嗽的时候，吃什么东西会让我们的咳嗽或者痰变多？这个问题事实上有非常多的争议。那在我们日常中，大家时常会发现，很像在咳嗽的时候，喝牛奶、吃甜的东西，会比较容易造成你的痰变多。如果敏感体质或者有气喘状况，就要避免可能诱发咳嗽相关食物。